大家好，朋友们好，我是修宝怪叔小陈。今天的一个给大家看一下啊，今天的工作内容就是这只雅典。这块雅典呢，两个把头啊，它是一只响闹表，带有那个星期跟日历功能。主结构呢应该是 ETA 的2892，但是呢，雅典呢喜欢在那个2892机芯上呢去叠加很多他们自己想创造的一些模块啊。我们看一下正面的一个实际偏正为0，摆幅265，然后正面的位差26秒。侧方。当然啊，因为我没开底盖，所以我通过上链的这个手感啊，我判断应该是2892的一个主结构啊。这只表呢稍微有一点点位差，有明显的一些降摆啊。但数据还算好，没有出现这种雪花点啊，或者说是这种震荡点这些啊，机芯还是比较稳定的。好，我们看一下它内部的一个结构啊。
大家好，朋友们好，我是聚宝怪叔小陈。这一块雅典呢，其实我是周六的时候呢，我就已经开始处理了。周六、周日2天呢都做了一点点，今天是周一啊，就是这块雅典呢这块雅典呢保养完成。因为这2天呢，由于上海气温的一个问题啊，我想我们上海同城呢，包括那个江浙沪的一些条友应该都是知道的。3天时间当中呢，这个气温确实是因为可能真的因为我的心态呢还停留在自己呢是在20岁的时候。但是呢，实则身体告诉我啊，就是确实再过2年，小陈也已经马上也要是快40岁的一个人了，是这样啊。所以呢，因为我们这种长期伏案，包括久坐不动的这个工种，就是可能就是岁数上来了之后，就是确实身体的素质啊是大不如前啊。以前可能我熬一个夜，20岁的时候熬3个夜可能都没什么，但现在的话熬一个夜立马就不行了。是这样啊，所以这2天呢，其实做事稍微有点慢，因为人有点不舒服，实际上就是那个休息了2天，稍微好一点。那么言归正传啊，这块雅典呢是这位表友3只表当中的第2只。那么这块雅典呢，它是一块响闹表，那么你也可以理解为它是带闹钟的。那么你可以看到它有2个把头，对不对？有2个把头。那么这只表呢，我在分解之前，我认为它是2892的一个主结构，因为雅典很喜欢用2892作为主机芯结构，然后在2892基础上去进行模块化的叠加。那么但实则呢，这块雅典它的这只表呢，就是在开底盖的时候我也一愣，因为这块机芯呢，它采用的是早期 AS， 现在已经没有了啊，就是早期 AS 的一个5008。当然我也是响闹表做的比较多的，像前苏联的或者说是像技嘉的，但是像雅典像这块使用 AS 的，我知道还是第一次。整块这个表当中，这块机芯当中呢，它的结构相对来说是比较复杂。那么可能很多表友对于响闹表的认识并不是非常的多啊，因为像这种表它的实用性很少，非常小众，是这样啊，但是传统的这些响闹呢，基本上都是通过手动上链，极少数会有双发条全部是通过自动模块来进行上链的。所以这一块 AS5008，首先它不同的点就在这边，它的响闹，它的这个响闹的这个发条呢，它其实是不需要你去进行手动上链，因为它整个自动舵向左向右同时满足主机芯发条跟响闹表的这个发条在进行上链，这个就是比较有意思的一个地方啊。就是那么这个是其一，其二，那么这只表呢，就是它的工艺难度来说，它比2892作为主结构那是确实要难得很多，因为它的零部件数量非常的多。然后呢，整个因为它带有一个日历跟星期，所以它在日历结构模块当中，它加减速轮这些会比常规的这种响闹要更多，所以说功能上来说是更复杂一点。那么加上它的一个年代来说 ，AS 你如果有兴趣的话，你可以去了解一下 AS 机芯是什么意思啊？就是加上它的一个年代，所以从保养之前到目前精调完成之后，这块机芯的一个数据虽然它的版幅并不是非常的高，但它的稳定性已经在原有的基础上已经质的一个提升啊。从偏振、从精度来说，从它的一个偏振来说，目前这一块 AS 的机芯稳定性是极高的。那么表友反映的问题，他说这个表之前它会存在一个非常严重的一个表失误差。我想这个答案在视频当中分解的时候，其实就应该能看得到，绝大部分的零部件都有比较严重的一个漏油的一个情况，特别是人气甲板下方全部都是之前的这些润滑油，而且润滑油呈现的这个颜色也绝对不是人气当中该有的润滑油的一个情况。那么像日历结构当中也同样存在一些漏油的一个情况。所以说呢，像这个表呢，它之前的一个问题就是来自于第一是没有防护站处理，第二呢注油的型号、注油的量是比较大。那么所以说当油品重力原因下沉之后，它就会出现这种吸附力，造成机芯的一个阻力，加上时间比较长，就这么简单，好吧？所以说常规的保养呢，目前这块5008在原有的基础上是我个人认为啊，其实做的是非常好的，是这样的啊。响闹功能也是完全正常，主机芯结构当中手动上链包括也是完全正常，密封性能在真空试纸当中也是完全的一个通过，所以这块雅典 AS5008机芯顺利的保养完成。好了，由于时间原因，今天就到这里结束啊。有任何问题欢迎私信访问，谢谢大家。